但出现，靠！好，我是麦卡，欢迎回到我频道。现在呢，时间是2019年的1月12日，相信应该蛮多大学生已经放寒假了。那高中、国中、国小应该还要再等一段时间才在放哦。好，那其实这些暑假啦、寒假对我来讲已经是没什么意义了，毕竟已经出社会了嘛。现实社会哪有这么长的假给你放呢？大家说是不是呢 ？OK 啊，那我们就直接进入到主题喽。就在3个礼拜前呢，超元旦假期那时候，我去了一趟洗漱海钓场。哦，这个池子，我们的阿克啊、跟佑哥他们都去拍过。哦，里面的鱼有多大、有多可怕啊，都是有目共睹的。那我呢，身为一个钓鱼创作者，势必要去朝圣一下吧。不过很可惜的是，我那时候去的时候，台湾正处于一个冷气团笼罩的状态，早晚的温差非常大。好，那我们都知道嘛，我们的鱼呢是属于外温动物，基本上它的食欲跟它的活动力都是跟着气温去做变化的，所以想当然了，那时候的咬况就没有很好。所以等一下的片段呢，基本上是没有所谓的大鱼啊，不过还是会有重鱼的片段啊。所以这一次呢，我打算以一个心得分享的方式来呈现这支影片，那希望大家不要介意。那这部影片呢，我有请一位神秘来宾来协助我的拍摄，那就是 KK。所以等一下片段呢，也会出现我们的 KK 哦。我们就先来看一下第一段影片吧。乐来了，光这个就跟我手一样大了。基本上我平常钓的鱼只是这个大小。我横着一路这样穿过去，大概在这里。好，放。OK。直接掉下去就好了。对，直接放。好 ，Let's go。你刚才出现声怎么回事？我刹车那个扳机还没弹回来。看出现，靠！那是什么？金木还是龙胆？龙胆，龙胆，龙胆！等一下，我这杆子凹的幅度太凹了吧？钩子没断了，但是有点开掉了。好，摄影师换你吗？换你试试看。Okay. 我刚刚拉一下，我就一下子，我就觉得手超酸，觉得二头肌都是乳酸堆积啊。现在换我们摄影师。哦，去了。不用开枪，不用开，不用开啊。就跟他们一样，稍微就戳一下就好。你开枪一定会喷。作用力跟反作用力。我先跟你们讲，调一下。我们里面的鱼不是夹菜，这样开枪它没有用。好了，看完第一个片段，是不是觉得蛮可惜的？我也这么觉得。但是龙胆石斑呢，是小老板他先看到，哦，他叫我把那个拔浪丢下去，我丢下去，没到几秒就被接走了。接到之后呢，开始往外冲，往外冲，哇，我那杆子直接顶不住，你知道吗？我是觉得当下啦，有一股那种乳酸堆积在二头肌的感觉。我在想是不是我太久没运动了，然后又这样全力盯着，所以造成一个短时间的肌肉酸痛。那在钓完这一只龙胆石斑之后呢，就开始
没什么窑矿了，应该说窑矿有，但是非常零星。那我记得那时候差不多是早上9点吧，啊，刚好也是鱼食喂鱼的时候，老板他就拿出了一堆拔浪，丢到池中间，然后叫我们顺便一起丢，看会不会骗到一些正在吃饵的鱼。不过呢，预期的效果没有到那么的好。那这时候老板就来啦，他就稍微指导了我们一下说，说这时候的情况是怎样，鱼该怎么钓，该怎么骗。那至于老板怎么说，你就继续看下去吧。然后这种天气哈，温差过大，温差过大呢，你要骗鱼在不是在常态里面，就欺骗它，怎么欺骗它？让它看到的是咬过的肉，咬过的肉，所以要让它可能就是正半条的肉撕裂，啊，它不一定吃头还是吃尾巴。哦，所以几率的问题了。这叫骗他啦。对吗？没有，你用一整只，搞不好不吃，他可能吃头或者吃尾，哦，半截。因为这里的鱼比较凶，他吃呢不会咬烂，而是直接撕半截。哦。啊，他撕半截呢，不一定是吃头还是吃尾巴。OK。撕半截是吧？那听完老板的一席话之后呢，哎，顿时有一种醍醐灌顶的感觉，我好像真的有点知道诀窍了。好，那同时呢，老板就开始带我们去他比较会咬的点，同时呢，我们也把我们的饵换成双钩，把一整条拔浪好分成两只，分别钩头跟钩尾，这样子呢，不但可以增加他咬食的几率，也就是像老板所说的，哦，有那种被啄食、被抢食的感觉。我中了，中了。哦呦，看呐，又是红骨。动了，动了，动了，动了！哎呦，这只比较大一点哦。有这么大？哇！哎呦，这只真的有大哦，真的有大哦。不要让杆子有弹回来打到你，哎，断线会飞，有什么感觉？我觉得在做重训，哇哦，很弯呢，有这么大，就吊起来超小，不会吧？我没有在做效果，我没有在做效果，然后它起来了。哎，还好，鲈鱼很会拉，是不是？我觉得它从里看，我傲了哎，傲了，来，二头肌酸，平常欠缺训练的，真的是傲了哎，其实没有说到。真的没有很大，但是太会冲了吧？完了，过来，过来。
出起来喽，起来喽！哎，小朋友，也蛮大的。这个，这就是以前被刻掉的皮鞋。这是几斤啊？5斤。来，钓到一只5斤的红骨。这个体型就已经酸了，然后这边都累积，就乳酸在这边啊，已经不行了。你看看，等一天现在运动量超够，运动量超够。接下来呢，照老板方法，也陆续中了几条鱼。大部分都是以5斤到6斤的红骨为主，没钓大条的实在是很可惜。老板说，这在池子里算是小鱼啦，对于里面带鱼来说，充其量只是食物而已。不过呢，老实说了，里面随便一条鱼都比我在以前钓淡水钓都还来得大条哦。真的是拉得还蛮爽的。再来呢，我个人觉得这间鱼池的经营实在是很不错，撇除钓场环境非常的干净整洁之外，老板负责对里面鱼更是爱护有加。只要有人中鱼呢，就会亲自替客人解钩，减少鱼体的损伤。从这个动作就可以看出来，鱼对他们来说不是所谓的消耗品。我想，怪物等级的鱼体可以在这个鱼池里面生存，不是侥幸，而是他们用心跟坚持之下的产物。啊，那讲着讲着，时光飞逝啊，也差不多到这部影片结尾的时间了。那我觉得这样下来呢，其实有没有钓大鱼已经不是那么重要了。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跟老板聊天这个过程啊。我觉得能跟一个这样大前辈对话，是一个非常有荣幸、非常难得的机会。从他身上学到的是两个字，不多也不少，就是坚持。这个坚持呢，可以套用在非常多的地方，就像我拍这个 YouTube 影片一样。有这份坚持呢，我才可以持续的创作，持续的去发想。我希望我可以秉着这份坚持啊，可以持续的精进自己的钓技，或者是精进自己剪接拍摄的技巧。最重要的是，还是希望可以我的订阅数跟粉丝数大大的提升。最后呢，再次谢谢 KK 协助我的影片的拍摄，那也谢谢我的摄影师，也是我的同学俊颖啊，也帮我拍摄一些片段。那还是一样老样子，如果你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如果你有什么心得啊，或是感想，或是一些问题，你都可以在下方留言给我，我都会看。那我有时间的话，我还会回复给大家。好了，那就这样子哦，我是 Omega， 我们下次见。